现在要放三个很容易，有可能会有一个可能性哦。虽然你的声明我尊重，你的声明要你放三个。他是说三个到四个。四个绝对不可。对、啊。搞不好没有四个正常可以放。啊，所以我是跟他说，他说最少三个，啊，要我们最后再跟医生做讨论。哦，所以我也可以参与意见就对了。可以啊，那他就是说，他说那两个可以吗？可是我怕两个，如果因为那个神明说我的状况一定会排掉一个。可是你那是神明的意见，我猜一次是人的角色，我说两个就两不好看，人神打架。我以前有一个病人啊，就是。医师那个神明是要放三个，我说放三个，后来三胞胎，我说不行要剪胎，然后大家就问神明，神明说不能剪，我说很危险，但是他还是把他怀下来生下来，也没有早产，很奇怪。但是他问的是一个乡间很小的庙，一个我们彰化的。你现在就是说我建议专业建议是两个，按你神明三个，到时候你再告诉我，回去再跟家里长辈，因为。你的可能性大概放一个一包，放两个两包，放三个三包了。所以，假如这样的话，你剪胎的话是属于剪掉。嗯。那。我们也不希望做那个动作。但是你放三个，这个可能性就增加。你放两个不会。而且依照你的今天胚胎切片八颗全部都孵化，应该会有六个正常。如果我没有猜错，六个正常的话，有极有可能会。会有两三次可以放222，那你三个的话，你如果答应我，将来可以接受剪胎，那你的生命有没有跟我讲到剪胎这个事？他只有说自然会排掉一个胚胎，他没有说剪胎。他有我说三个，那他说三个，那就生三个。可是问题是你生三个没有意思敢跟你接生啊？我也不想生三个。你明天再告诉我，我强烈建议两个。好啊，我先跟你打赌两个，两胞胎。我那时候有给你产子，有抓两把糖，抓两把糖果。要放进去吗？也都可以，抓两大把也可以。你就再去，你那个神明是家里的，家里的还是庙里面的？庙里面，家里也有。好，我们总共切片八个胚胎，那有四个是正常。1458哈，那这个虽然正常，但是它在壳里面，那我们就照，是一还是四？一哈，一嘛啊，1158，对，那所以这个是正常，这个是正常，这个虽然是正常，但是它在壳里面，所以还是照你们那个。燃灯古佛的意思，三个胚胎，但是这颗不是你把它拍子宫排毒出去，是它还在壳里面，有点害羞。这是你的子宫，我们之前取卵的时候就有模拟过，就照当初的途径有点点，好像是后期，但是今天因为照膀胱很平。这是胚胎白色点，这是这里面的地方，好。距离是 1.32， 大概在1到2之间是最佳状态了。这在子宫的南头，就是正中央哈，部分部位在子宫的正中央，外面一点不会怀孕，里面一点会外孕，所以这个是最好。位置好，内膜也很漂亮，三条线，胚胎染色体正常158，这个其实是这配合迎合你生命的意思啦，这个大概几率比较低。估计大概是双胞胎，所以送你两红包，一包两包，祝你成功。好，谢谢。我们这个动作是要让你剪，让你不要紧张的来，你抓着，祝你这一次成功，成功啊，颠倒。